这个老百姓最喜欢的小吃。好吃。你们这边是不是鱼尾就要配酒喝？对，喝了白酒不喝啤酒的话，他浑身不舒服了就。他这是用啤酒漱口啊。就这个大哥哈，拿啤酒漱口了哈。这个大哥。这是什么鱼的尾巴呀？草鱼其他鱼尾巴可以做吗？不可以做。只有草鱼尾巴好吃哈。对，现在这鱼尾怎么卖呀12块一条。大哥，那人家这个鱼尾巴在其他地方不都是下脚料了吗？但是我可以把下脚料变肥为宝，所以到美吃了。他现在是不是跟公安的锅盔都可以齐名了？应该差不多。这是放的什么？这是豆瓣酱、豆瓣酱、生姜、生姜、蒜苗、蒜苗、红辣椒、味精、葱花。您做这个鱼尾巴做了多长时间了呀？做了20几年了。那这个是你自己自创的吗？对，那现在公安卖这个鱼尾巴的多不多？很多的。那他们是不是看你这生意好，然后也效仿做呢？对，差不多了。那他们做了之后对你的生意有影响不？没影响。这是不是因为他们做的没你做的好吃？肯定的。有没有人说你这把下脚料还卖的挺贵，一个还卖12的？有没有人说？有人说。有人说。那你觉得你这个贵不贵？我觉得不贵。不贵。啊，这都是排队买鱼尾的，他们家这人啊一直不断。哎呀，夏天生意非常好，非常好，每天爆满，一天能卖多少个呀？卖几百一条，7、8百个有没？有10个有，7、8百个也不少呢啊。对，我看门口的那个牌匾上，什么时候鱼尾巴做成公司了呀？去年。哎呦他聪明的人就是这样啊。聪明的人这样吃。好吃，来一个。大哥，他们家鱼尾好吃不？好吃好吃。我说人家做不出这个味，别人家做不出这个味儿。别人做不出来这个味。其他家没有这些好吃啊，这些好吃的。它现在是一条是12，我点了2条啊，先来尝一下。草鱼它这个鱼尾的肉啊还是蛮厚的，红烧味的那种。外皮煎的是紧紧的、皱皱的、焦焦的。我本来吃整条鱼啊就喜欢吃鱼尾，这刚刚好啊，比较对我的胃口。它这个草鱼的尾巴啊，应该选用的也是那种比较大的，应该有10斤左右的草鱼才能出来这么大的尾巴，就是肉挺厚挺肥的，味道挺好的。